给你们推荐一款超级厉害的粉底，先给大家看一下我没有上粉底的妆容，看我的鼻翼两边非常的油，这边已经油的放光了。现在呢，我们给我的右边脸上一下，天哪，磨皮一般的效果啊，一点都不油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拉近来看一下啊，一见美颜一样，这边呢都还是很油，毛孔很粗大。我们拿两个干净的镜子在两边脸上试一下，这边是上过粉底的，这边是没有上的，什么都没有啊，这边却是油腻腻的。我们现在来终极防脱妆测试一下，这边轻轻稍微打一下底，来脱一下，天哪，这边怎样都不会掉。防脱妆就是这么简单，一个粉底就能搞定的事情。而且这个粉底呀，防水性也是一级强，把水喷在脸上，拿一张纸在脸上轻轻拍，妆容一点都没有掉，真的超棒了，是不是很厉害？赶紧盘它。